为什么咱们的 CBA 被称为外援联赛？请了解一下本赛季常规赛所有球员回合占有率，也就是这名球员在场的时候他所拥有的球权占比。不出意外，在 CBA 所有的20支球队300多名球员中，清一色的外援包揽了回合占有率的前43名。球都在外援手里，对于俱乐部而言也是个颇为无奈的结局，因为但凡是掏钱投球队的，总要追求成绩，在场上就追求最大化的进攻效率。而据本赛季真实命中率的统计显示，能与同位置外援相比不落下风的本土球员只有三人，分别是孙铭徽、王哲林还有周琦。曾有人提出要全面放开外援，理由是在欧美的很多高水平联赛中并不限制外援的数量，像西甲有些强队甚至只有3到4名本土球员，这却丝毫不影响西班牙各级国家队的竞争力。然而啊，常常被人们所忽视的是，欧洲很多篮球强国都有完备的夏季联赛和良性循环的青训体系，这恰恰是我们最为薄弱的一环。因为 CBA 压根没有像样的夏季联赛去吸纳球员，那些在青年联赛中大杀四方的年轻球员进入一队后几乎无一例外的回炉重造，搬运工不失误，当蓝领防外援，蹲底角撇三分，几乎是人人绕不开的一道坎。因为只有这种打法才能保证自己的上场时间，才能做大和外援身边那片最乖巧的绿叶。所以说如今 CBA 培养人才不利的困境不在其内而在其外，空有上层建筑没有底层支撑，对于中国如此大的篮球市场来说实在是一种浪费。欧洲拥有完善的五级联赛的国家比比皆是，那些乙级丙级球队几千人球馆还经常场场坐满，而我们呢，看看某音上各种草根联赛的火热程度吧，咱中国篮球管理者们简直就是在捧着金饭碗要饭。如今那个与 CBA 并存赛季仅有夏天3个月的 NBL 存在的价值究竟是什么？是给 CBA 老将再就业多一个渠道，还是让为 CBA 提前考察一些外援？最后随着小篮球日益蓬勃的发展，仅从耐高的日益增多的参赛球队和球员规模就可以看出，我们不缺乏天赋与人才，缺乏的是好的篮球的培养机制，是拥有完善造血能力逐级而升的各级联赛。但对于一向急功近利的我们来说，你觉得这些前人栽树后人乘凉的事儿会有人做吗？欢迎在大大的评论区留言。